各位点音乐频道以及 FB 陈慧琪音乐小天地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要为各位演奏的是宫崎骏的电影《天空之城》主题曲《载着你》。这是1986年由吉卜力工作室所推出的一部长篇动漫电影。那这首歌非常的好听，以及旋律非常优美。那接下来我就为各位带来这一首令人感动的曲子《载着你》，谢谢。刚刚我所带来的演奏，是不是让你想起了这部电影令人感动的片段呢？如果还喜欢我的演奏的话，记得订阅点音乐频道以及 FB 陈慧琪音乐小天地，我将为各位带来更多好听的曲子。谢谢欣赏。